哎，厂长，厂长，怎么回事？厂长往那边跑了。王哲，你跟他一起把厂长找回来，剩下的人继续跟我走。是。所有人继续走。走。厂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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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厂长。慢点，快走！这边。团长，团长，这个管梯已经承受不住了。你看，警报灯已经亮了，不关掉这个阀门，很快就会爆炸的。团长，你先跟他走，这里交给我了。不用，我来。你去吧，我有经验。冯哲，你赶紧带厂长先出去，我一会儿就来。王正，我们一起吧。放心吧，兄弟，等我回去了，请你喝可乐。快去吧，快去！啊，快！好，那你抓紧点，我们等你。同志，我们厂长还在里头呢，一定要救救他。先生，你放心，我们2位消防员正在里面搜救，你放心。叶战，怎么回事？孟凡呢？叶战，凡哥还在里面关阀门啊！一定要关掉那个阀门，要不然会爆炸的。孟凡，里面什么情况？现在？保卫队，我这边已经完毕，马上归队，马上归队。注意安全，迅速撤出。行，老孟没问题，赶紧脱吧。来，好。注意！冠军出现凹凸情况，有轻微坍塌的预兆，尽快撤离！大军驰援，带人快撤，快走！快点！现场！老孟，快走！里面什么情况？现在？叶景恒，报告情况。报告，所有被困人员已被解救出来，有1名消防员牺牲了。